在《美国队长三》中，托尼问第一次见面的 Peter 是什么驱使着你每天早上起床。 Peter 回答说道，如果你拥有着普通人没有的超能力却袖手旁观，那么当坏事发生时，你会觉得是你的错。也正是因为这句话，托尼认可了还没有成长起来的小蜘蛛。尽管此时的 Peter 仍然很幼稚很天真，但是毫无疑问的是，这种责任感会使得他未来将能成为一名十分出色的复仇者，因为这种责任感在钢铁侠托尼身上已经体现得淋漓尽致。后来在《蜘蛛侠：英雄归来》中，皮特多次表示想加入复仇者联盟，却屡次遭到了托尼的拒绝。随后小蜘蛛私自调查了外星武器事件，在片中托尼对小蜘蛛说了这样一句话， I did listen, kid. Who do you think called the FBI, huh? Do you know that I was the only one who believed in you? Everyone else said I was crazy to recruit a 14-year-old kid.15. No, this is where you zip it, all right? The adult is talking. What if somebody had died tonight? Different story, right? Because that's on you. And if you died, I feel like that's on me. I don't need that on my conscience. Yes, sir. I'm sorry. Sorry doesn't matter. I understand. I just wanted to be like you. And I wanted you to be better.也正是因为这句话， Peter 才知道了什么才是真正的超级英雄，也终于得到了托尼的承认，正式邀请他加入复仇者联盟，并且送给了小蜘蛛最新的战衣，却遭到了 Peter 的拒绝，因为他觉得自己还需要成长。然而到了复联三中，在甜甜圈上，钢铁侠打开了小蜘蛛的降落伞想送他回去，结果却被小蜘蛛从甜甜圈后面溜了进来。此时的小蜘蛛说了一句，我能留下来也是因为你设计的战甲太好用了，我如果出了事儿也是你的责任，并且一脸期许等待着钢铁侠的授勋。托尼在无奈之下承认了蜘蛛侠的复仇者身份，却避开了他的目光。得到了复仇者身份的小蜘蛛也很努力地负起了自己的责任，拼着缺氧的危险升空去救博士，甚至面对着神一般的灭霸也是丝毫不怂。当他要离开的时候，因为蜘蛛感应的缘故，他比其他人更早地预见到了危机，也比其他人承受到了更多的痛苦。就像导演的解释，越是努力抵抗的人就留存得越久，但是没有人能够胜过六颗宝石的力量，哪怕他在努力的斗争，哪怕可能连他自己都不知道自己与之斗争的到底是什么。所以当他在托尼怀里的时候说出了，我不想走斯塔克先生，我不想走。他意识到了自己的消失，这个亦父亦友的人生导师会觉得这是他的责任，所以对托尼说了一句 Sorry。 而此时的托尼在亲眼看到了星爵和奇异博士在他眼前化成灰之后，只对小蜘蛛说了一句你会好的，之后就再没有说出一句话来。在漫威的所有电影中，从来没有谁能让这个自信、骄傲、玩世不恭的铁人说不出一句话。他最害怕的事情还是发生了，他握着自己那只沾满小蜘蛛血的那只手，像一个痛失爱子的父亲一般心头滴血。